我老婆，因为她反正就把我打呼的声音当成是飞机引擎的声音这样子。对，我使用了这个正压呼吸器之后，反而她跟我儿子有时候会不太习惯。我完全没有打呼声，他们反而会有点紧张。我第一天使用这个正压呼吸器，他就这样看我看了很久，一直看，他觉得奇怪，爸爸今天睡觉怎么不打呼了？使用这个正压呼吸器之后，我自己有受惠，当然家人更受惠，因为我儿子、我老婆，我们都是一起睡觉，让他们可以睡得更好，这也是一举数得啦。